从数千年起，你说了一个谎，你骗你自己将有一个代行者代替你，你要我为你编织梦境。我独自在这个世界等着你回来，你就是为了要这一刻，这一刻，好让你躲在你的谎言背后，跟那个长得像地亚麻将的女人一起活在我为你们编织的梦境里。 替你实施那个永远不可能实施的梦境，卡卡拉呀，你快点醒过来吧！我真的没有办法，我没有办法看你，快继续活在我的背后了。所以那个时候，我才会说句谢天地，你有关所有的记忆。 从现在开始，你将会忘记跟那个人有关的一切。我为了要把你从这个虚假的谎言中拉出来，我不惜牺牲那些过去你换来要祝福这个世界所创造出来的高瓦斯。我甘心。 我要你亲眼看着上帝有马三的身体死去！你为什么？为什么就是不愿意醒过来？为什么你就是要我在谎言背后？你为什么一定要逼我亲手去毁了这个我们以前共创造的世界？ 我到底要怎么做？我到底要怎么做才能让你相信迪亚的？不会出现在你面前了。好了，我认清事实吧。从一开始。 你就只是卡卡拉呀，为了弥补心中的遗憾而说出口的谎言。